受到了天灾、气候因素等影响，使得刺客山灾情频传。玉里镇代理镇长江东成会同刺客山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林德昌，特别前往刺客山产业道路来会勘。目前仍有多处坍方以及崩坏的情况。镇长江东成表示，希望游客要特别的注意，请改由竹林产业道路来上山，避免意外发生，守护安全。0918强震，再加上后续强降雨侵袭破坏，玉里镇刺客山产业道路柔肠寸断，金针花季也戛然停止，至今道路仍有崩塌灾害发生，严重影响上下山的交通安全。一样会掉到路上。哎呀，你看他随便一个砸到，都麻烦。道路边坡坍方或路基流失，灾况不停。代理镇长江东成率领秘书会同刺客山社区发展协会现刊，而目前有 8.7 公里处路基流失、道路坍塌的情形，而 7.4 公里以及 7.6 还有 8.2 就是边坡陆续有土石滑落，看了令人触目惊心。你看那个底下都没有土流了。这些也是啊，这个稍微在崩，在去风化这边的，这个地方这边的，下面更要这个。目前行政院也已经特别针对刺客山核准灾复经费，日后将会对刺客山的各个探方地点，包括边坡、路面以及护栏等等，进行全面性的复原以及整建工作。代理镇长江东成也特别提醒民众，上下山请改道从竹林产业道路通行，而公部门也将会全速进行抢通工作，尽早恢复刺客山昔日的荣景。记者石玉兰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